西方更新，金德星君，记名护身定乾坤，添元并益寿，消灾赐福，万德肇庆全，归命，大圣五斗帝君天尊。以时太上老君降属都已永寿二年正月七日，为正月天师，雪东斗长生经景，伏于四月十五日，又降属都夜半灵景，光照数千里，平地如水，有白玉高台在空园之中，老君引己而坐，照正一天师而喂药，吾有圆圆大圣西斗真经，乃上天所保，道人无量。五天师会灵斗之君，天人有命，缺一不可。吾又观见众生善恶功过，增减死生，无不力关。西斗大计之师，效六世人受道之名，甘属命数无失毫分，吾所以履降，授予灵章，为此西斗大计帝君，记人善恶，书人功过，吾今为汝演说，流传世人，使汝尽得五天之道，天中之文，五元之灵，飞升自然，普度无穷也。老君告正一天师曰：圆圆无形，穷极渺冥，大象无为，五斗尊灵，为西方大帝，主天之病，威猛号令，降魔之神，典师内外，代六之事，手擦容忍，邪鬼之形，下记世人，有善必录，有恶必记，名号散殊，生死之限，常有八百千万亿，轮转周回，照见三途五苦，十善九全之境，凡有去来，必经方会之籍，具管狼篇，效六群灵受道之名，非此不行。太元有命，西斗帝君，吾见太灵府中，遥歌动闻，天之所保，卑莫得闻，吾今以语，能尊奉大道，复为汝说西斗大计之经，若能至诚尊敬，转相受众，身得原籍狼篇，书其功勤，上闻诸天，天报监授，文咒圆圆，圆圆之上，随名道世，命有善恶，行有功过，超然不忍，寄于原籍，吾今授予西斗灵音，与世流行，救度幽冥，至真之章，普度无穷。老君曰：天道常象，西斗既明，无直无响，圆圆上清，太威真帝，万亿神兵，今月巨天，肃感流停，杀伐斩灭，魔灵妖精，吾左有圆荣，右有圆英，招摇峰会，统领魔营，世人有命，干及死生，善恶根本，如前如形，飞天神王，照吾光明，扶植之上，
毫分叮咛，我有动张，至圣元灵，至人得知，是至非圣，世人奉之，通关圆庭，冥运真密，大明朗星，急急如太上律令咒曰，虚名充值，以道为根，上极无上，紫微帝君，真宗有灵，元经正神，万亿神恶，心罗九分，照朗威令，总领人身，具名宗始，太皇高真，急急如律令，至心朝礼，西斗第一白标真君，西斗第二高原真君，西斗第三典王灵真君，西斗第四张巨威真君。老君曰，凡众是经，必须斋戒，沐浴植物，正身，西向而立，叩此数四，至心望拜先念西斗大圣帝君二十一片，然后诵经，凡有请告，照阳灾祸，必于本命之日，或每月七日、九日、十五日，严至坛场，高及七尺，低及七寸，方阔九尺，用通白七尺为幡，书大圣西斗帝君之字，标于干首，或罗列珍宝，或则种种香花，置于坛上，或在家庭，或在官宇，于中夜中，修设正照，迎拜帝君，有所奏请，西望叩头，密诵真经，无不应验，长善绝恶，铭记诸天，有闻灵音，万灾不干，诗经微妙，无量道人，太上说荆州境，从告天师曰，西斗元奥，汝尽得知，传于下世，勿轻其闻，信受奉行，断死续生，吾于要灵七万年，伏汝于此，演说完极。是时，老君垂视，不直为声，若有若无，不知所在。天师受之，传于世耳，至心归命礼，力应丹元，云齐素照，超睡彩而帝座分符，会清微而天阶圆象，前流合璧，施东井石翼之权，退守分行，掌南陆上援之令，遵七纪以行关，约四时而成化，大悲大愿，大圣大慈西足动音大帝，光明星主，集庆真王，特元体道天尊，三台九星，十二元神，五星拱照道心清，保护众善人，感应善兴，合门永康宁。太上说西斗记名护身妙经中。